像这位大神现在被一个猎人追捕，距离要先跑，而且也比较大声。那没关系，我们先走。我先去我的秘密，第一个技能小屋，救赎。你怎么知道？快点啦，猎人要来了！我这次已经成功，这是大神，OK， 成功了，这是大神成功的。这个跳出主要的狗屁，耐久锋利击退猎人，减一点点。有点卡了。OK。好，出来了，中了！哇！
就到此结束了，拜拜。